马祖的东北方，大约110公里的海面上，它的移动速度较为快速，未来预估会往东北转北北东的方向移动。也因此呢，目前呢，它的强度上面呢是一个轻度台风，暴风范围是180公里。台湾的本岛已经脱离它的暴风圈，马祖以及北部海面还是在警戒范围之内，还是要提醒这些地区的朋友要严加戒备。那至于呢，在我们降雨的趋势上面呢，我们从整个色调强化的云图上面可以看到，其实台风的南侧还是有一些西南风的影响。那台风在比较往东北方向移动之后呢，马祖的这一带还是有一些间歇的降雨，以及我们在西半部的这一带，从清晨到目前为止，也有曾经出现比较强的降雨。我们从目前的雨量观测图上可以看到，主要比较大的雨势呢，都是分布在中南部的这一带，尤其在南部的山区，还有我们台中这一带近山区，以及彰化到苗栗的这一带。那这样子的累积雨势呢，今天来讲，其实部分地方都有来到超过100甚至200毫米。那我们未来的降雨呢，我们先看到目前我们持续发布的豪雨特报。豪雨特报呢，其实随着降雨逐渐的减缓，比较需要注意的地方呢，目前是比较缩减到偏向在西半部这边的山区，在苗栗、台中、还有南投以及嘉义、高雄的山区，目前还是豪雨的情形。而至于在其他苗栗以南的平地，还有在花莲的地区以及屏东的山区，还有马祖，则是要留意大雨的情形。我们来看到未来整体的降雨的趋势变化，在这个12小时的降雨趋势呢，可以看到今天的白天主要的降雨还是以在中部的这一带，还有南部的山区为主。那在迎风面的基隆北海岸，还有大台北的山区这一带，未来比较转成比较偏有东北风的情形之后呢，会有一些降雨。那在今天的晚间到明天的白天呢，大致上面整体的降雨都比较减缓了，而明天大致上是一个比较偏向东北风的天气形态，所以也可以看到大致上都是以比较偏向迎风面这一带有一些降雨，中南部则是以多云到晴的天气为主。不过呢，降雨虽然比较减缓了，我们还是要提醒，在风的上面，沿海还是相当的比较大一些。我们从整个风场的变化可以看到，随着台风的北上，在今天的上午，整个风场转为比较偏向偏南到南南西风。而到了下午呢，整个西南风呢的方向是比较转变的，所以可以看到在沿海的这一带，我们西北的沿海呢都还是有一些比较强的风力。那至于在东半部这边的沿海空旷地区，也可能会有较强的阵风。那到了晚间之后，整个风力呢是进一步的减弱。目前我们还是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，还是要提醒，目前像是在整个西半部台南以北的这一带的沿海地区呢，都是有较强的阵风，尤其比较偏向在桃竹苗这一带，可能会有接近9级左右的强阵风。目前9到10级的强阵风提醒范围呢，是包含了马祖、还有新竹以北以及基隆北海岸、宜兰的沿海空旷地区，像是在东北角这一带呢，受到整个偏南东风的影响之下呢，也有一些角雨效应造成强风，而其他的沿海空旷地区也是有一些较强阵风，海面上的风浪也都还是比较偏大一些。那所以说呢，我们最后来总结提醒大家。今天目前台风是已经通过马祖的东方近海，不过呢，在马祖附近还是会有一些风雨以及浪比较大的情形。各地的风雨呢是雨上面比较先开始趋缓，不过沿海的风力还是比较偏大。那我们过去有一些比较连续的降雨，山区的累积雨量也都相当的大，所以说呢，还是有可能发生坍方落石甚至土石流的情形。有一些脆弱的路段也可能会受到影响，所以提醒大家留意路况，非必要尽量避免前往山区或是溪河边活动。那海面上面呢，目前的海况还是比较恶劣一些，沿海也有长浪可能会发生，所以前往海边活动的话，还是要特别注意安全。以上是这一节的台风说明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添加5种 EGF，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，强化皮肤修复，增加肌肤弹性水嫩，轻松抚平皱纹，焕回青春自信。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，活肤露、全效精华、精华霜，即刻启动冻龄密码。